正道、更新变换且写信中牧师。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真欢喜会当来到德登教会感谢上帝恩典感谢曾牧师、陈牧师的安排互我对久1997年来德登教会实习2-3个月时间德登教会老实讲对我的影响非常的大，可能你唔知有偌大啦吼，毋过甲你讲足大的吼。我伫德登教会的时间，兄弟姊妹好的情谊、好的款待曾牧师、陈牧师对我伫即个学习牧养教会的过程的中间对我来讲是有真大的帮助吼，亲像我熟练的导师同款吼所以我来德登教会这段时间，伫1997年的时阵吼我要离开的时阵吼，我家己心内暗暗下一个愿呐，我甲上帝祈祷讲吼，即个有一天吼，我若会当去教会牧养教会时阵吼，我想要建立一间教会，亲像咱德登教会同款的教会，这是我心内会下的愿吼。你知影人在祈祷的时阵吼，拢毋知家己咧祈祷啥，你敢知？你若求信心吼，你毋是得到信心哦，你是得到困难。你若求信心吼，困难就来，困难吼，互你生出信心嘛。你知我意思无？吼，你若求稳定吼，毋是稳定来哦，是苦难来苦难来，互你得到上帝的稳定吼，所以我迄阵我知影讲，我即个祈祷吼，是我人生吼。袂当讲人生，我人生还袂过了啦吼。是我即个人吼，开始我上帝呼召我牧会牧养痛苦的开始吼。即我2000年毕业了后进入洛杉矶的台湾人台语的教会来牧养吼。我知影讲实在是无简单。即今仔日我要讲的主题有关系吼。咱先三角头来祈祷，我嘛要求你替我祈祷吼。我今仔日所讲的吼，互讲的听的拢平平得到祝福家己的，咱三个来祈祷。奉主的名，主耶稣，今仔是伫阮的中间，圣神要来开阮的心思意念，互讲的、听的，互阮每一个人的心拢欢喜来领受对圣神满满的稳定，甲开拓你真道的开力。互阮即个时间会当完完全全享受伫主的奥妙甲上帝听的内面。阮恭敬将以下的时间完全摆伫你手中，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恳求，阿门。我开始牧养对2000年开始吼，我拄则有讲我家己祈祷主讲主我要建立一间教会。亲像德登教会同款吼，自迄天开始吼，我的即个教会生活就足痛苦的，是安怎痛苦？因为我足拍拼的，我足努力的，我做足侪计划，自头到暗吼，拢无休困3年吼，我就 burn out， 英语讲 burn out 吼，台语讲烧歹，我真正烧歹呀吼，辣条2头烧吼。烧吼，跩破病，住病院3礼拜医生讲你过劳压力过大吼。我实在是感觉足挫折感足大的吼。我住伫病院迄几礼拜中间吼，我上帝讲主我安尼有够起来，我毋免阁做牧师啦。我已经足忝的，足辛苦的，足着磨的吼，太难了啦吼。我想要放弃吼，所以迄个时阵，我心内有一个怨气吼。我甲上帝祈祷讲吼，我无爱做吼，你做，我无爱做，你做吼。想无到请问咱祈祷时会使受气无？会无？你祈祷时有受气无？有吼，你有甲上帝受气无？你拢毋敢讲吼，我有啦，我老实讲我有啦吼。
我甲上帝气讲吼，我实在挡袂牢啊吼，其实后来我发现这个心灵诚实，这个倾心吐意的祈祷是上帝所欢喜的。所以你受气甲上帝，我主啊，我足气。诗篇你若看对100篇以后足侪受气的诗其实迄毋是诗啦，迄是人的祈祷啊。迄个诗的内面，就是充满足侪你心内的迄个情绪对上帝的祈祷我伫我上深伫牧养教会迄个挫折感我对拢总甲主吐出来。请问你知影我的问题是啥无？你知无？啊？你毋知？其实你知，你毋敢讲啦。我的问题就是骄傲啦，就是心里骄傲因为我讲我要建立教会，亲像得等到我是我所以问题出伫我的 motivation 就是你的动机啊，你的动机出了问题我讲我要，毋是上帝要是我要去做，毋是上帝的作为、上帝的时间甲上帝的方法希望迄个目标哪亲像真好，希望迄个目标哪亲像是哇，这个逐个人拢欢喜的。毋过迄是我，迄个自我，迄个ego啦你知影做上帝工嘛会当有私心，你知无？你知无？大家拢毋敢应是？我甲你讲，做上帝工有时阵人有足侪私心伫内底主爱咱将这个私心摕掉，咱的动机一定爱健康无咱做的工拢是空，拢是白。所以英语有一字我感觉足趣味，我定定读这字我拢家己有真侪反省，叫做 impossible 你知 impossible 是不可能迄电影 Mission Impossible 的无可能的任务impossible 你若甲这个 impossible 的 I am 摕掉，就变做啥？possible 就是可能啦，这个 I am 就是我 ，I am 有无英语 I am 简写 I am 所以 impossible 甲 I am 甲我摕掉，凡事都 possible 所以有真侪时阵，人伫困难的中间行袂落的原因，通常是你我的私心，特别是我啦，我的私心，互我的事工行袂落我的私心是上帝做工上大的塔盖。你捌想过你的私心是上帝做工上大的塔盖无？Oh my God！ 主啊，求你赦免我我咧追求迄个外巧外表看起来真复兴。真热情，真欢喜。毋过信仰的本质、信仰的内涵、信仰的过程，我拢感觉无重要。我错了啦！所以我伫上帝面头前，我伫病院这段时间，我暗时困袂去特别是伫2-3点。你知影你若暗时困袂去，特别是伫2-3点的时阵这个心理学家讲，这是人的这个 consciousness， 人的这个良知上低的时阵真侪时阵，上帝就伫2-3点的中间对你讲话。你捌2-3点困袂去，醒起来心内安尼敢若有动动，你捌无？有迄个时阵我甲你讲，你爱起来祈祷咧。你若起来祈祷，上帝灵就透过主的感动来对你讲话所以我伫迄个每一暗2-3点的中间上帝不断透放我心内真侪的这个挫折感。暗时困袂去，我就起来祈祷。我心内真痛苦，我伫主的面头前悔改真多上帝就伫伊丰富灵敏的恩典的中间来赦免我。这是我足深的体会。当你祈祷讲主啊，我的所有一切心中的罪恶，甲迄个自私来到主的面头前的时阵，主就伫恩典灵敏的中间来赦免咱。赦免我所以我读着保罗罗马书今仔日12章第1节的中间，保罗讲：我用上帝的怜悯我用上帝的慈悲来苛刻你所以这你敢知影？上帝的慈悲甲怜悯是咱信仰中间上吸引人的部分上帝的慈悲甲怜悯
好了加在保罗用上帝的慈悲甲怜悯考劝咱吼，伊毋是用上帝的公义审判甲受气来考劝咱哦。啊，若用上帝的受气甲公义审判来考劝咱的时阵，会安怎？你敢知？伊若用上帝的公义吼，可能吼审判的时间吼，随时就到伫咱的生活中间吼。所以人的私心、人的罪恶吼、人的不义，袂当成就上帝的荣耀啊！这是我足深的体会。我想要做义的代志，毋过我做袂到，我所做出来拢是一寡不义的、无好的代志。所以我伫上帝面头前悔改认罪，大大啼哭流目屎吼，因为我想要成就我家己感觉迄个荣耀的款式，迄个焦点是我，这毋对啦。焦点是上帝是主。我为着要满足家己的成就感，无听上帝宣传良善通欢喜的旨意吼。我袂记得一项真重要的，啊嘛是真简单的真理，就是上帝的教会吼，爱定定祈祷听主的声。上帝的教会爱定定祈祷听主的声吼。有简单无？这个真理有简单无？简单吼。啊，有困难无？无困难，定定祈祷听主的声困难无？我甲你讲啊，真理就是佫简单佫困难啦。吼，读圣经有简单无？简单啊，有困难无？足困难的。你若好好啊读，好好啊对圣经来体会、来反省咱家己心中的黑暗吼。我甲你讲，佫简单佫困难，真理就是又简单又困难啦，这叫做真理啊吼。咱一定爱用上帝的方法来行事来做工。所有的方法拢爱转来伫祈祷的内面吼，所以保罗讲，将你的身躯来献上啊，献互主的意思就是讲，当你将你家己献互主的时阵吼，你毋是你家己的主啊，所以你袂当去做主啊。我真爱台语吼，我以前台语无介好吼逐礼拜讲道，阮兄弟姊妹后壁，拢会甲我吵，牧师今仔日讲什么台语讲毋对。我若下台的时阵吼，就会台语课啊，希望大家嘛替我抄一下。我若倒一字念无好吼，等下大家教一下吼。你若将你家己献互主，你就袂当去做主啊。凡事拢爱听主的，连心思意念要去打落，要做啥，你爱放落所有一切心思，祈祷直到上帝允准为止啊。祈祷直到上帝允准为止吼，咱无搁再是咱家己的主人，咱的主人是主耶稣基督，因为你已经将你的身躯、心灵、全人拢总献互伊，你就是迄个神圣圣洁的器具啊！所以保罗伊伫这个是嘞吼，我拢伤激动，我拢冰岛，毋是啦，毋是冰岛。我迄个保罗咧传福音的时阵吼，伊真侪教会，加拉太、哥林多、以弗所，拢足爱保罗的讲道，拢足爱听保罗的讲道，听啊足享受的吼。保罗若去一个所在，拢住2个月、3个月，甚至半冬吼。大家拢真享受甲保罗同在的时阵吼。即个因听保罗讲道，听了保罗隔一段时间要去后一间教会吼，因拢依依不舍大家流目屎，保罗你莫走吼。伊讲保罗你当时会阁转来阮遮来牧养阮吼，来互阮交代，来互阮即个建立美好的情谊吼。保罗常常讲一句话吼，伊讲主若肯，咱就阁要相见；主若肯，咱就要阁相见吼。请问即句话什么意思哈？意思是讲吼，主若毋肯，主若毋肯吼，就安尼，主若毋肯吼，就安尼啦，意思是讲，咱的决定权，咱的所有的决定的这个权利吼，拢是伫主耶稣的内面，我感觉吼，伫这个中间，我家己太骄傲太无知太天真因为所有的一切，包括咱每一个人，包括每一个国家，包括世界的变化，一切拢伫主的掌管的内面。不过人却常常感觉
我会当掌管，我要争夺，我要做啥，我要计划，一切拢是主若肯。上帝若肯吼，咱就会当；主若毋肯吼，若毋肯就安尼啦，就安尼啦。吼，真正就是就安尼吼。好了，加在主用伊的慈悲怜悯苦劝我，互我会当悔改认罪吼，互我伫身躯真无爽快中间来回想主伫我心上的计划吼。迄个时阵吼，我就毋敢，我真正是毋敢吼，毋敢固在家己的意思来牧养教会，来对人讲话，甚至要去打扰，要做啥物计划吼？因为吼，计划永远赶不上啥物，变化啦，计划永远赶不上变化啦，吼。所以你看咱的疫情吼，计划赶不上变化，加在主的怜悯吼，互咱台湾会当大家拢真正伫上帝的故事的中间吼。那有机会我再甲你分享美国发生什么代志吼，这个毋是今仔日的主题吼。所以我毋敢讲过来，我拢无拄着什么困难吼。毋过我学习到一个祈祷的功课啦。那毋知吼，就祈祷，转来主的面头前，问主的心意，问主讲：主啊，你要爱我安怎吼？有一遍我伫足受气的中间吼，伫教会甲同工的中间有足受气的代志吼。我就伫主的面头前受气祈祷讲：主啊，你哪互即个同工安怎？我伫祈祷的中间，搁咧骂人啊吼！祈祷嘛会使骂人，你知无？祈祷有时阵吼，拢会变做骂人的祈祷吼。后来主对我的感动吼，就是讲吼，伊就是吼无所在，通会当牧养伊，我早下伫恁教会啦。你搁安尼款待伊？伊就是伫各教会中间拢无人要爱伊，所以我才下伫恁教会来，互你做样啊！你搁安尼对待伊，自迄阵开始吼，我就甲我的喙紧禁起来。讲主啊，求你赦免我吼！原来你上疼上困难的样啊，下伫我的样条的内面，互我用你的疼来专心听伊，来牧养伊吼。所以一切我拢毋敢搁讲任何的，我就是专心替伊。来祈祷，因为过去伊受到真济的伤害，所以所有一切伫我身躯边发生的代志，拢是上帝交互我来牧养的吼。所以圣经在讲，毋通华语讲不要效法，英语讲 do not conform， 就是毋通学习迄个世界的方法啦，用世界的价值观要来看教会上帝的事工，咱就用更新变化，用心灵来问主讲，什么是主的心意吼？真正还有一个字吼，做测验吼，英语叫做 discern。discern 就是你定定爱确认讲，这是毋是上帝要做迄个顺转良善、通欢喜的旨意吼？保罗讲吼，毋通甲世界的价值观共款吼。我甲你讲吼，世界永远吼袂甲你讲我就是魔鬼啦！我即马要叫你做歹代志吼，你著做这个，逐项拢歹。我甲你讲，魔鬼绝对袂安尼甲你讲话。魔鬼甲你讲吼，我哪亲像天使哦，用天使的面容，用天使讲话的方式，甲你讲吼，咱做安尼吼，虽讲是小恶啦，无啥好，毋过咱有一个更较大的良善的目标哦。这个目标吼真赞吼，嘛是为着要荣耀大家，嘛是要荣耀众人，甚至荣耀上帝。魔鬼咧讲的话吼，拢是甜言蜜语，你相信无？魔鬼讲的话吼，拢好听的呢。一步一步吼，到上尾吼，你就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呀。所以英语有一句话讲吼 ，partial truth，equals to lie， 就是意思是讲部分的事实啦，一个代志若敢若一部分的事实吼，讲出来尔吼，等于是白贼啦。你若看新闻，你就知影吼，这个新闻报道定拢敢若报一部分尔，另外一部分拢无报吼。部分的事实吼，定就是白贼。所以主爱咱测验嘛 ，discern 啊，就是祈祷、安静、读圣经吼。咱爱求圣神，咱爱专心决定要军队顺服主。你决定你要顺服主哦，所以你就会尽力伫祈祷的中间测验讲，这到底是毋是
主的心意，努力往迄个方向去行啦。所以讲有时阵咱嘛是受到真济代志的欺骗，毋过咱若决定要顺服主的旨意的时阵吼，主就帮助咱会当明白伊顺转良善的旨意吼。伫即个末后的世代吼，伫即个世界混乱的世代吼，魔鬼上厉害的步数吼，毋是甲你骗吼，魔鬼上厉害的就是，互你落入伫心思混乱的中间啦。白讲做乌的，乌的讲做白吼，但有对的讲做毋对，毋对讲欺骗啦，吼manipulate欺骗吼，所以测验需要时间吼。今仔日个世代有真侪人吼，该做的拢无做，不该做的吼，酷做吼。你知影迄个世界地理杂志电视的即个节目内面有一个节目吼，我真爱看哦，就是有一个即个教狗仔的专家吼，伊拢受邀请去人兜吼，若因兜的狗仔有啥物问题，就请即个狗仔专家去因兜来看有啥物问题，会当调整即个狗仔的即个不良的行为啦吼，有一遍有一集吼，我看足爱笑的，感觉足趣味吼。就是有一个伫美国的 Beverly Hills 伫加州，真富足侪电影明星拢住伫迄个所在吼。逐间厝拢足大种大间的吼。即间大厝吼，内底有一个女主人，甲饲一只树娃娃，树娃娃就是吉娃娃狗是吧？吉娃娃狗足细只的哦。因两个住伫遮吼，即个女主人足爱即只狗仔吼，逐工拢安尼摸安尼。一直浸，拢甲伊困伫眠床顶吼，伊逐工拢买10几种的玩具摆伫涂骹，互伊家己拣，今仔要耍啥物玩具啊？逐工拢叫餐厅煮迄个特别迄个煮互宠物食的餐厅，煮互狗啊安尼，一工拢足营养的吼，有啥物肉，有啥物汤，逐工拢煮上来因兜，开起来佫烧烧吼，所以伊即只狗啊足享受伫即个所在吼。毋过有一个问题啦，因兜若有青云人来的时阵吼，即只狗啊吼。就开始歹吼，喙齿就走出来哦，树娃娃足细只吼，毋过迄若喙齿若夹起来吼，足惊人的吼，骨若变吼，拢夹人夹着伤啦，甚至即个女主人的妈妈来，夹甲骹拢规空吼，即个女主人都一直哭讲，哎呀，我都足爱我的狗仔啦吼，伊毋是对人歹啦，伊是吼无小心的啦，你着原谅伊啦吼，伊真心内真郁卒讲。哎呀，我即只狗仔吼，哪会安尼啊？我要安怎来治疗啦吼？所以就请即个专家来因兜，即个专家就用迄个摄像机偷看，讲伊安怎吼。后来看了吼，伊就叫迄个女主人讲来，咱边仔坐，咱小讲一下吼。伊真严肃问即个女主人吼，伊讲吼，你敢有真正想要改变你狗仔行为？有无？伊就开始讲，有啦，我足爱伊的啦，无伊吼，我人生过袂去啦。我上困难，讲一大堆。伊讲，我搁问你一遍哦，你真正，无论付上任何代价，你拢要，互你即只狗仔会当改变过来，有好的行为。伊讲有啦，哭足久的吼。伊讲我甲你讲，你的狗仔的问题吼。伊讲你的狗仔的问题哦，注意听哦。伊讲你的狗仔的问题吼，就是吼。伊吼毋知影伊家己是一只狗仔，伊毋知影伊家己是一只狗仔哦，因为伊自细汉吼，就甲伊饲到即间厝啊吼，伊感觉伊甲你共款啦，伊毋是狗类，伊是人类啊，你食啥伊食比你较好，你创啥伊嘛会当创啥，伊去后园你外面，你对待伊亲像人啊，所以伊毋知影伊家己是一只狗仔。毋过吼，伊讲这吼毋是上大的问题哦，佫有另外一个问题，较严重的吼，就是吼，伊甲你当作是伊的狗仔，伊甲你当作是伊的狗仔哦，因为吼，你要伊做毋对代志，你讲好可爱哦，伊做啥物歹代志，你拢无管伊，有人来。伊嘛会当甲歹夹，拢无要紧。所以即间厝是啥因兜？狗仔因兜啊，毋是恁兜哦。所以有青云人来因兜，夹是正常还是无正常？
正常啦，伊讲你角色颠倒啊，该做的不做，不该做的安怎一直做，所以你互人角色颠倒我看这个影片了，笑我真欢喜，哈哈哈哈嘿，我甲阮教会兄弟姊妹讲这个故事转去大家拢讲牧师啊，我嘛是高楼材料。我甲你讲真侪基督徒嘛是安尼啊，就是该做的无做，不该做安怎酷做啊，叫你读圣经，叫你灵修，叫你好好祈祷，叫你逐项代志拢爱尊主做大，有简单无？足简单的有要做无？真厉害啊，真认真啊咧我甲你讲，该做爱做，不该做的毋通做咱若该做的时阵有真侪代志会变做很简单，咱若该做的无做有真侪代志变做不简单啦阮的教会伫2015年的时阵真欢喜有一个机会，伫阮教会，阮所租的教会附近有一块地，已经有一间礼拜堂啊阮大家拢足喜欢的讲，哎哟，上帝有够好的，有够知影阮的需要，要为着阮准备一间礼拜堂爱买即个礼拜堂我心内实在足欢喜的因为阮祈祷足久的时间，阮一直想要讲，阮有家己属伫家己的礼拜堂毋过对要决定要买了后伫4个月中间需要募资，爱安怎？爱募款募款65万美金嘛，4个月资金需要足大的我这个少年呢，无啥物金钱的观念啦，65万对我来讲，敢若65块，意思差不多啦我感觉无问题后来时间愈来愈短我的心内开始敢若咧滚烧水啊愈来愈紧张诶，一天过一天4个月是120天嘛一天一天一直进的时阵那联考伫要考试啊倒数几天毋过资金的欠缺佫足济的时阵心内足紧张的后来阮的同工有一个就甲我讲牧师啊，迄个听讲迄个美国有一个佛教的基金会因足有钱的因有一条基金特别是互别的宗教因若是要修理、要整修、要建堂，会当来请即条钱。即条钱请了会当无利息还因分期付款。佫会当上好的时阵，就是讲咱若符合伊的条件的时阵咱甚至15万美金拢总毋免还。我听了我心内想讲，若是上帝要祝福咱嘛是会当透过其他的宗教的基金会来祝福教会啊安尼是毋是足好的？有足好的无？你拢毋敢应你比我较熟练，你敢知？我本来想讲安尼嘛袂歹安尼一时15万美金都好啊毋过有一个条件，就是咱爱替伊小可做一下广告咧啦。我心内感觉怪怪毋过我转去好啦，应该是无要紧啦。看要讲啥后来我转去祈祷的时阵安怎祈祷拢袂平安啦。我祈祷袂平安，奇怪，佫祈祷嘛是袂平安我问主讲，主啊，到底是倒位毋好啦？到底是倒位毋好主甲我感动讲上帝无欠钱。是毋是？上帝有欠钱无？上帝创造宇宙万物，伊讲啥就有啥上帝无欠钱，谁欠钱？你甲我啦，我嘛足欠钱的上帝无欠钱啦，你甲我上欠钱啊真理是上帝无欠钱，欠钱的人是咱心内的小信甲担忧啦。咱小信讲日子愈来愈紧无钱要安怎到时开天窗我去用命等等咱有足济真济家己的心思毋过日子愈来愈紧迄个缺口真大。后来我开会时阵甲同工讲各位同工上帝甲我感动讲伊无欠钱啦。
讲牧师啊，咱有欠钱啦。毋过上帝讲伊无欠钱吼，后来即个代志就准拄煞，大家嘛感觉讲对啦，安尼是敢若无讲介好吼。后来呢时间佫一直过吼，佫另外一个同工吼，佫甲我讲牧师，我甲你讲哦吼，迄个有一个吼伫北州的一个大企业家。哇！这个名人足有名，全台湾拢熟悉伊吼。伊足听主的哦，伊嘛足慷慨的哦。听讲伊甲北加州的一个教会吼，因要建堂，奉献900万美金呢。咱这对伊来讲吼，简直就是迄个怎讲一粒小石头啦吼。人伊吼足慷慨，若听到倒位有咧建堂，伊拢欢喜甲奉献哦。所以吼，我相信吼，咱若写批甲伊讲咱教会需要吼，伊的确吼至少5万、10万、15万、20万吼，凊彩啦，无要紧啦，咱求助啦吼。我讲了，我嘛心内足欢喜的，讲袂歹哦吼。若真正讲有即个听主的大企业家要甲咱奉献吼，嘛是足好的吼。爱祈祷无？我甲你讲。逐项代志拢爱祈祷，莫掠做讲听主的吼，咱就免祈祷。若无，毋是咱就毋是逐项代志都要祷告。我祈祷嘛是袂平安，上帝嘛互我感动，感动啥？我甲你讲一句，上帝无欠钱。我实在迄个时阵，我甲主讲，主啊，你若安尼啦？人听主吼，要甲你奉献啊！你甲你讲你无欠钱，你若安尼吼？毋过我甲主讲，主这是你的教会，你家己处理啊！真诶啦，你的教会你家己处理。后来我当下甲同工讲吼，上帝讲伊佫无欠钱啦。看同工吼是去你这少年啊不懂事啊！我迄个资金偌歹，你佫无欠钱，就写一张批的。老实讲，我熟悉即个大企业家的妈妈咧，即个大企业家的妈妈吼，是阮老爸古早甲洗礼呢，所以阮情义足深的啊。毋过主若讲袂使吼，咱就真正毋通落行。后来我就讲好，我忍耐，主我忍耐，主我相信你无欠钱，你的确会用你的方法来修出阮教业。当阮安尼祈祷的时阵吼，过几若工拢无安怎讲，拢无消息啦。我讲一声嗨啊，主啊，我完全交互你吼。我甲你讲，就是当你完全交互上帝的时阵吼，当你的态度正确的时阵吼，主的教义的方式做工吼。我甲我的同工拢总无想到吼，迄钱真正会对天顶落来。我毋是讲钱落来吼，阮开始收到足侪支票，这支票5000块、3000块、10000块、2万块吼，有真侪教会吼，有诶是教会寄互阮，内面附一张批，伊讲阮教会有建堂基金，毋过阮知影阮无才调建堂，所以阮将阮诶祝福寄互恁。我毋捌伊哦，伊嘛毋捌我哦。伊嘛毋捌我是啥哦，伊就讲将因的建堂基金寄互阮，阮逐个看着支票，逐个手咧皮皮喘，主啊，感谢主，感谢主，阿罗主吼，2000块、3000块吼，有一工吼，有一个阮附近的华人教会牧师吼，阮平常时拢无咧交陪啦，伊嘛毋捌我，我嘛毋捌伊，伊打电话互我讲，来，谢牧师你来，我讲要做什么？我去伊遐吼。伊昨下甲我讲吼，我听讲恁教会咧建堂吼，伊讲真好吼，伊讲阮教会嘛咧建堂，伊讲因教会嘛咧建堂啦吼，伊讲毋过吼，上帝感动阮吼，将阮建堂基金的1/10奉献互恁，敢有可能？我讲你讲一遍，我惊我吼耳孔可能，伊讲。阮教会嘛在建堂，上帝感动阮，将阮建堂基金的1/10奉献互恁。我当场吼，你知无？目屎就流出来。我感觉这是上帝做的工啊！阮一点仔亏得拢无啊！阮所做就是卖做，专心祈祷，上帝就照伊的心意。
真正将阮需要的加添互阮。当时我嘛处理个教会吼，拢去募款吼，毋过上帝爱阮袂使讨钱吼，所以阮募款的时阵吼，我徛伫讲台顶吼，我甲其他教会兄弟姊妹讲，上帝讲伊无欠钱吼，所以你毋通施舍互阮哦。吼，啊！你嘛毋通吼，想讲啊，这牧师他可怜呐，啊欠啊侪钱啊，啊甲教会要去建堂啊无钱吼，啊我甲你可怜，你毋通可怜上帝哦吼。啊，你若是有感动，请你伫感动的中间，照你的感动回应上帝就好啊。啊，阮定定拢想讲啊，去大间的吼较好吼，啊去细间的吼啊就较少吼。啊有一工吼，我行入去，迄工礼拜吼，连牧师我甲苏琴拢总10个啊！我讲哇，今仔日可能业绩无好哦吼，啊，我着无要紧，照上帝的心意吼，心内咧想讲可能无款吼，毋过后来迄工吼，阮接到即间教会寄互阮的支票，伊是伫阮所有无款教会的中间，互阮上济，互阮15万美金，就即间细间教会互阮15万美金嘛。我讲主啊，那安尼？主甲我讲，不要凭眼见。咱做主的工吼，袂使靠目睭呢，咱爱靠主、靠基督、靠咱熟练甲主的结连来行主的道路啊！啊，无咱真容易就陷落伫世界的迄个混乱的中间吼，直到互咱毋知影上帝要爱咱做啥物工啊！哦，自即边。阮的建堂的过程吼，我知影上帝透过建堂的即个过程来重新互阮的同工甲兄弟姊妹知影讲，一切拢是上帝做工，上帝啊，毋是人咧做工啊，毋是牧师咧做工啊，咱只是尽忠转来伫基督的中间来测验主的心意。所以伫迄个中间，我心内非常的感动，嘛感谢上帝吼。因为我伫献堂的迄礼拜中间，我甲兄弟姊妹讲，咱所有看到一切，拢毋是咱做的，是主做的。所以自打开始，咱来照主的脚步来行伫主的工的中间，咱毋通家己做主啊，因为咱已经将咱的身躯献上，正做献祭，要互主来使用。所以保罗讲，主的工掌管是主，咱服侍人、军队主的人吼，实在无通夸口啊！只有专心顺服主的心意。有阿免无？有啦，阿免啦，真的啦。咱只有顺服主的心意，咱才会看到哦，主原来是又奥妙，吼，搁好，搁水，搁顺转，搁良善的旨意伫咱的中间。啊，阮教会有一个退休的老医生吼，伊80岁才来无道吼，啊，伫阮的教会出入吼，啊，真爱伫教会中间兄弟姊妹交陪啊，上认真诶，伊拢会讲道，伊拢会抄笔记吼，抄了拢会问我足侪问题吼，啊，问题中间吼，就真好诶交陪。啊，伊无道吼，6、7年吼，80岁来无道6、7年吼，拢足认真诶吼。啊，有真侪时阵就想问讲，啊，伊会当较紧洗礼，真做基督徒吼。啊，伊有一工吼，甲我问一个问题，伊讲吼，老师啊，我甲你请问吼，就是讲，咱信主的人甲无信主的人吼，迄个共款的共通点是啥？我想讲，伊要甲我考试呢吼。好啊，安尼我爱好好啊回答一下吼。我想讲共通点吼，哦，迄个神学的册爱变变的共通点吼。共通点就是咱拢是罪人啦吼。后来我就甲伊回应讲啊，某咪医生吼，我甲你讲吼，即个咱信主甲无信主的人共通点就是咱拢是罪人啦吼。伊讲好，牧师真好，毋过你着一半尔。伊甲我讲我着一半咧。伊讲咱拢是蒙恩的罪人。咱是罪人哦，毋过咱是蒙恩的哦，吼啊有信的吼，就是咱知影，即个是伫主的恩典的内面，要来领受主迄个完全的恩典。啊无信的嘛是罪人，嘛是蒙恩，毋过因毋知影要安怎入来伫主的家的中间吼。我感觉有真侪时阵，主将无道友下伫咱的中间吼，是互咱看到咱家己的心境，你知毋知？
我感觉即个无道休的即个老医生吼，伫我教会中间，互我得到足大的帮助吼。其实咱拢是蒙恩的罪人，咱无通夸口吼。所以今仔日的圣经在第3节讲，咱毋通看家己超过咱应当看的啊。好 ，oversee 超过咱家己应当看的吼。爱照上帝分予咱逐人的信心，合乎中道，就是照上帝的心意来看咱家己啦。咱常常用咱家己的方式来看咱家己吼，有时阵无的确完全的正确。啊，即个无道友的即个老医生对我有真济的反省吼。啊，其实吼，咱无道友来教会吼，其实因毋是要来听道理，你敢知？这是我对即个老先生吼对伊来启示，因毋是要来听道理啦，因要来看道理。什么意思？你知唔知？意思就是讲，咱定定传福音啊，讲真理啊，讲见证啊，讲到喙角全破吼，结果吼，无道友要看讲吼，你是毋是会当行出你所讲的真理？你是毋是会当行出来哦？你讲啊足好的哦，我看你会当行出来无？会无？吼，因要看咱是毋是当行出来吼？所以吼，咱有时阵讲真理。行出来是什么理？歪理啊！讲真理，行歪理吼。安尼引导安怎打折？就讲这个真理吼，可怜吼。我有一个好朋友吼，伊是美食家，常常拢爱去餐厅去食物件，食甲吼，伊拢会那去好的餐厅，伊就甲我新开的餐厅。伊就甲我写讲，今仔日去倒一间，地址倒一间吼，食什么菜，伊拢来打星星吼，5颗星最高啊，伊拢会去啦，讲今天2颗星，吼，倒一间卖去，后来伊食这颗4颗星，4颗半，所以我就看伊的赖料吼，感觉4颗半好，我嘛爱食吼，我嘛去餐厅吼，去甲伊食4颗半的吼，食了吼。你感觉安怎？无安怎啦？4颗半的吼，伊讲的吼，拢我感觉无较好啦。所以伊互4颗半吼，我总爱甲伊回伊的赖讲，你讲4颗半，我2颗半尔，吼。后来伊佫有一遍，吼，伊佫讲这间新开的伫倒位吼，我给他3颗星。伊讲3颗星啦，拄好有一个时间就来经过，我讲伊讲3颗星好，我去食看卖，好好吃哦，我4颗半，所以1遍2遍了吼，我就知影，查啥你知无？伊若分数足悬的吼，我爱安怎打折？伊若4颗半，我拢卖去。伊若2颗3颗的吼，我安怎？紧去吼。咱的人心的中间吼，有一个自动调整的这个系统有无？吼，求主帮助咱吼，咱的朋友吼，毋通对咱的信用会当自我调整，你知影我的意思无？你讲足好诶，看你2颗半，吼，也是讲看你无，毋过你的行为会行出来吼。有一遍我问这个老医生讲，你来阮教会遐久啊吼，甲你招生你拢。袂敢若袂吼，你是毋是有？你是安怎一直要来阮教会哈？你哪袂去别间教会呢？伊讲吼，伊甲我讲一个代志，互我插一条吼。伊讲吼，我来恁教会吼，是要看恁的教会中间是毋是讲真理，搁行真理啦。吼，伊讲吼，恁教会中间吼，有真侪人迄个我不在乎吼。毋过有1-2个吼，我足好奇的，因的疼心是对倒位来啊？因为我足想要知影，因的疼心是对倒位来。因讲啥我不在乎，毋过因的行为，因的迄个疼心，因迄个怜悯，迄个对人的关心是对倒位来的。伊讲我真好奇，吼，感谢上帝吼，咱伫教会中间吼。行道比传道较重要，所以雅各书讲吼，你的信心若是无行为吼，你的信心吼是死的。求主帮助咱吼。保罗讲，毋通看家己
超过咱应当看，爱照上帝互咱的信心的大小看得合乎中道。吼，毋通骄傲，讲无我袂使，啊嘛毋通自卑，吼，把自卑当作谦卑，讲我袂使，我啥物拢袂晓，毋免安尼啦。是应当看的意思，就是应当用上帝的眼光来看咱家己，因为咱家己的眼光会安怎？有可能会偏差，你敢知？咱家己看咱家己的眼光，有真侪时阵是无正确的。意思是爱用上帝的看法吼。我当下对新海因毕业无偌久，伫牧养教会嘛无几年的中间，有一遍有一个北州美国德州的教会打电话互我，讲谢牧师阮望会当领袖会，请你来陪灵吼。我听到陪灵，我就惊一跳，讲我这个菜鸟牧师吼，我要去倒位不共陪灵啊，我搁欠人陪灵的，人搁叫我陪灵吼，所以我就伫电话中间我讲，哎呦不要开玩笑的啦，哎呀我不行啦，我这么菜啦吼，我是什么咖，我怎么可以去甲你陪灵啦？你去找别人啦，你莫找我啦。我电话挂掉吼，上帝随时责备我，责备我啥你敢知？是上帝拣我，还是人拣我？吼，你哪会使家己讲家己？吼，无才调，家己讲家己是什么咖？家己讲家己，啥物拢袂晓。吼，后来我搁若半暝啊，若困的时阵吼，上帝就会提醒我困袂去吼，就起来祈祷吼。上帝讲，虽望你无啥物大荣耀，通互人真做人的帮衬吼，毋过你有真侪失败的过程，失败吼，你有真侪挫折，你有真侪做毋对决定的时阵吼，你会当将你过去的失败、精进甲痛苦的经验，甲同工来分享。我讲主啊！你哪会遮尔残忍？要分享我过去失败的经验，好啦吼。过顶工我就甲同工敲电话，我讲我先甲你回息咧吼。当你邀请我的时阵吼，我妄自菲薄啦。我家己讲我家己拢无够格，啥物拢袂晓吼。毋过我相信，若是主透过恁的教会要邀请我，的确有上帝美好的心意，所以我就甲伊讲，好，你若还袂找着后一个，你就安排我，吼，我甲时间留出来。为着恁来祈祷，为着我家己祈祷，为着这个领袖会甲陪灵来祈祷吼。后来我去分享3工，这3工的中间，我拢总在讲我过去的失败、精进、痛苦伫服侍中间，侪的挫折感吼。后来吼分享了，有同工甲我讲，牧师啊，阮真正足会当体会吼，你伫即个教会牧养的中间，甲教会事工的中间的失败甲挫折吼，因为讲伫即年的中间吼，阮所有的同工吼，拢伫挫败的中间，毋知影要安怎行主的道路啊。伊讲你失败的经验对我来讲是一个足大的鼓励。因为特别有人来，拢讲成功成功成功。伊讲吼，拢无人讲失败吼。伊讲你的失败是伫阮的心内有足大的困难，知影阮要安怎向前行。我头壳绕绕的讲，主啊，你好幽默哦！想袂到咱的失败，咱的软弱，会当成做别人的祝福甲帮衬吼。所以毋通看轻咱的软弱啊，因为咱本来就是软弱的人，毋通看轻咱跋倒失败的经验吼。这个世界足侪人爱听成功的经验吼，敢毋知影上帝甲奥妙藏伫咱跋倒失败的经验的内面吗？上帝甲伊奥妙的经验藏伫咱的失败内面吼，所以咱才会当伫稳定的内面。无自夸啦，靠主得胜，这是咱信仰上奥妙的秘诀。求主帮助咱，求主恩待咱，也互咱得当教会。我感觉得当教会对我来讲是属灵吼，这个属灵的保护啦。尤其我定定我若困难的中间就想到过去。得当教会的经验有时阵我会打电话互曾牧师，他有陈牧师，我嘛邀请曾牧师、陈牧师来阮的教会对阮来分享有真侪交陪的中间吼，我感觉上帝真恩待我，互我会当认捌即当教会认捌
曾牧师、陈牧师吼，愿上帝的恩典伫咱众人的中间。虽然咱伫无共款的国家吼，伫无共款的地区，咱拢共款讲台语，毋过我相信咱所信的是一个主啦，同一个主，同感一灵。愿上帝祝福阮的教会，祝福我祝福德堂教会的主，平平伫每一个地区，拢互咱伫教会中间，成做众人的帮衬。愿上帝祝福咱。我真正伫个中间真受即个兄弟姊妹的即个帮衬甲带领，愿主的大能吼，会当赏赐咱无做表面的，无做虚假竞争制度吼递到互咱的听心又有损害啦。感谢上帝丰富的恩典，咱三个头来祈祷。奉主的名丰富灵敏的主，会当互阮今仔日伫即个所在来领受主你对阮所讲的话语互我所讲的无成做自我的偏颇，也互阮对圣经所领受保罗的真理，知影万行事道道来，拢是为着迄个听主的人。主求你帮助阮，也大大的祝福甲恩典临到伫阮德堂教会中间，也祝福阮德堂教会伫即个教会社区所有一切事工的中间，会当扩深愈来愈深化。知影主丰富的恩典伫曾牧师、陈牧师的带领下面，时常会当亲近主，享受主同在的奥妙。阮献上满满的感恩祝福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恳求，阿门。